接下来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的是中国大陆的高铁这一次的里程数破了新高，达到了5万公里，是世界所有高铁这个加起来总和甚至达到2倍。我们今天会来特别关注到，包括了这个全球最大大陆的这个铁路的网络之外，还有最快的动车，这个是 CR450极速列车如何改写全球的交通枢纽格局，并且透过“一带一路”创造这个贸易顺差，达到在去年前11个月兆元美元的这个佳绩，并且剑指美国。好，今天就这些议题一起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呢，确实现在呢最新的统计，大陆的高铁的里程数突破了5万公里，尤其特别只是在14-15期间就增长幅度高达了超过30%，建成了世界规模最大的高铁网路。那么2027为止呢，在2025年7月为止呢，营运的里程已经是世界上其他国家的2倍，总和2倍。营运目标，他们认为说接下来1年还要增加到6万公里，做得到吗？苑老师怎么看？大陆的高铁是一张了不起的名片。我跟你讲，我最近跨年的时候，从成都到重庆。我1989年的时候，成都跟重庆我都有亲戚啊。那个时候我住在成都，我重庆的亲戚要来看我的时候，跟我讲晚上8点钟上车，早上天不亮6点钟到啊，就整整的话几乎坐了10个钟头，从那个重庆搭那个绿皮车一路晃到成都来找我，然后再搭车来的话呢，整整搞了12个钟头。这个交通当中的话呢，我上个礼拜从成都到重庆啊，就是到重庆的沙坪坝，原来我家人就住沙坪坝，1个小时02分钟。而且的话，为了享受一下，坐了人家给我买了商务舱的票，一坐去哇不得了，跟那个真的坐吧，对不对？不就觉得躺随便你躺平坐着。我跟你讲啊，舒适快速，而且的话呢，里面一进去的话呢，哇还有人服务，让我想起当年台湾还有空中不是有车长小姐的时代啊，一见面什么的，这个是讲大陆的高铁的话呢，我再举一个例子让大家了解。你看，我们都山东人对不对？我们的首会在济南对不对？那济南来讲的话，这是比较偏东的，也靠海对不对？但是我告诉你，济南最远的一个高铁站，从济南到成都8小时。你想想看，这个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整个大陆，你知道大陆有多大啊？大陆有多大？我们在台湾坐的高铁，动不动就停下10分钟就停下来，那个高铁都成了中铁了。在大陆的话呢，哇，我从成都到重庆，它基本上是完全没停的，一上去一坐好啊，到了。就这样1个小时，原来12个钟头，现在变1个小时。所以说大家要了解。另外我要讲一件事情啊，事实上这边提得非常清楚，大陆的高铁只有5%的赚钱，大概就是从北京到上海这一段，就是5个小时到这已经是很不得了。现在从北京到上海能够不坐飞机就没有人坐飞机，这个高铁又安全又方便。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你要了解这个制度。大陆在考量的时候只考虑社会平等、社会主义的国家，问到大家出行是不是方便，没有考虑到什么钱不赚了就把这条取消了。没这回事儿，大家都要。现在的话呢，有很多人就是到新疆的时候，到乌鲁木齐去也搭高铁12小时啊。那为什么？这个肯定赔钱的嘛，对不对？因为那个整个制造的那个成本多大啊。那么另外的话呢，我们讲大陆有很多的大型工程，他们都是不计成本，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为了改善民间的生活，要把城乡的距离拉近。你看我们现在台湾不大，对不对？但是台北跟台北以外差距多大？啊，那大陆有这种问题吗？你大陆可以找出一手可以拿出10几个城市，他们都很好。比刚刚我们委员讲说啊，常常到上海去。大陆现在像上海的城市多得不得了，你到合肥看看，你到徐州看看啊，你到什么临沂看看，人家也没有很差的，他们照样有工作发展的环境啊。这个才是一个国家应该做的事情，这个就叫社会主义，就是不顾成本，只为老百姓的幸福。好，高高老师帮我们特别看到的是，这个是全球最大，目前为止在中国大陆最大的一个高速铁路网。那除了全球最大，我们来讨论全球最快。赶快来看到这个动车，这个是CR450的动车，现在呢已经创下了几个重要的记录。首先看到第一个，单列时速453公里，那相对的交汇890公里每小时的世界纪录。干哥又怎么看？啊，就像苑老师所讲的哈，我跟你讲，你认为从这个北京坐到那个乌鲁木齐那个路线会赚钱吗？不是只有这样而已。国铁集团，它2026年它要投资2000亿人民币，哇，听得头都痛了。2000亿人民币，你要干嘛？它要开始测试那条叫成渝中线，就是成都啊，在那个四川的那个成渝中线那一条路线可以让你跑到400公里，现在还没有。现在大陆最快的叫350公里的动车，也就是高铁。现在我们要跨到400
公里以上。那这一条路线要测试，就是用成渝中线来测试，投下大量的金钱。为什么？因为一定要达到400公里以上，这样子对大陆国内的民生经济以及它的战略的规划有很大的影响。你说350已经很棒了，为什么还要再快，对不对？你说那个商务舱已经很舒适了，为什么还要跑那么快呢 ？No， 我就是要跑到450公里以上，我才能够真正在缩短城乡之间的差距。这样子，在未来的这个民生经济的调控上面，他们才会用高铁这个数字来当做一种依据，可以调控。而且我跟你讲，它整条路线它现在在测试之中，他说没有到60万公里不能开始营运。为什么？我们台湾的高铁从什么南延到什么屏东，那只要你跑2趟可以就上了。他不是，他们说没有跑到60万公里，60万公里可以绕台湾好几10遍了，对不对？他一定要测试到那个地步，代表说我的高铁就是我的动车已经有那个技术水准，我才能够开始卖票载人。而且整条路线你知道吗？它还减轻它的钢架的那个重量，然后用新的铝合金技术。也就是说，你现在去看它那个，你光看那个火车，就不是火车啦，高铁那个车厢，你光看那个车厢，你就会觉得说非常流线型，非常摩登而现代化，对不对？没有，它现在连那个铝合金材质，它都尽量把它减轻，而且它还有什么？就是说你到站的时候有转换站的那个设施有没有？它连那个材料，它都把它轻量化了，所以你就然后再加上一定要的人工智慧将来这一条路线上面的动车都是用人工智慧来操控的。现在人工智慧，也许你可能会发现，在就是说，就北京到上海啊，或者上海到浦东啊这些路线上面，你也许看得到一些应用，但是将来像它这样子的，就等于是极速高铁，它完全是用智慧化的控制。那我们到时候会看到更令人日新月异、更不敢想象的特别新颖的技术在我们眼前展开。是好，所以我们看到大陆的这些新技术之下，许多媒体也报道，现在大陆的这个高铁的技术已经超越了日本跟法国。但是当然了，还是有一些媒体去酸有关于大陆的国铁，他说呢存在庞大的一个负债。这是来自于《明报》的报道，他说中国大陆的国铁总负债6.2兆人民币，只有5%的高铁路线是有盈利的。那大家就在看说，为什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大陆要背负这么大的债？当然，日经就出来帮忙解释，他说呢，2025年大陆靠这个贸易顺差45%都是来自于“一带一路”的国家，占比超出美国出口的24%，是历史新高。而且呢，在去年前3季，尤其是到11月以前，大陆更是创下1兆美元的贸易顺差。靠的就是这一些“一带一路”，还有这些基础建设的输出。委员怎么看？这是成为对抗美国贸易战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项目吗？这当然是啊，这牵涉到很多的问题啊。我们先讲对内啦，对中国大陆来讲，它的运营高铁根本就不是为了获利啊，它的运营高铁是为了要解决刚才苑老师、刚才干哥都提到的民生的问题，解决民众最基本的需求、交通需求问题。更重要的一点是，因为高铁让中国大陆可以做到乡村城市化，这才是关键问题。各位知道，对中国大陆来讲，如何扩大内需，如何拉高收入，如何推动这个乡村地区的发展，让他们能够更现代化，这是关系到中国大陆接下来的经济动能啊。就如果越来越多的乡村能够城市化，那么它当然消费的能力就会变强，然后接下来这个土地的价格会变高，然后接下来更多的企业会入驻。那么对中国大陆来说，这才是真正最重要的经济推手。所以高铁就是这样的一个工作。否则大家想想，我们不要讲中国大陆，就讲台湾好了。你看看台湾为什么每一个这个县市都要争取高铁设站？那我高铁设3站不就好了吗？就台北、台中、高雄就好了。为什么每个地方都要？因为你只要有高铁的地方，你就可以带动区域的发展了。这是蛋黄跟蛋白的概念了。交通是促进地方发展最重要的关键因素。这个我相信一般的观众都有这个概念吧？你买一个房子，你不会买一个交通不便利的地方啊。对台北市来讲，哪里有捷运，哪里的房价就涨啊；哪里没有捷运，你要房子卖贵一点都不容易呢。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对内它达到了乡村城市化，它带动了整个中国大陆内陆的大规模的发展。那对外，它的一带一路最重要的一个目的，
除了推动对外的贸易之外，更重要的是它突破了过去马六甲海峡这样咽喉的限制。北京政府不止一次的提到过，马六甲海峡就是中国大陆甚至整个这个西太平洋这些国家最重要的贸易的咽喉，因为所有的物资都要经过马六甲海峡，否则大家干什么要去抢南海的主权呢？不就是因为马六甲海峡吗？可是因为“一带一路”，它突破了马六甲海峡的限制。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